喜欢你很久了。我不擅长输，陪伴是无声的礼物。城市梦想很贵，你看这是什么？好吃哎，而且胡椒味很浓。那必须的，我真的是您的粉丝，我知道黑沙这个名字的来历。不行，我方案没改完呢。在这个时空当中，你可以获得24小时以外的第25个小时。你还好吗？我喜欢你很久了。我不擅长输，陪伴是无声的礼物，短暂的相拥，漫长的孤独，靠近你一点也满足。我偶尔恍惚，你的心竟能没读书，特别够长，安然，我喜欢你很久了。所以我是被表白了吗？早上好，有什么事儿吗？这给你。阿南给我的，他今天没空去。你是要请我看电影吗？嗯，电影不错，不想浪费了。你今天休息对吧？我今天也要在家办公。那我陪你一起吧。我要赶方案，一个人会比较专注。那晚上一起吃饭，你晚饭总要吃的对吧？晚上昨天你都听到了吗？没有。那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我喜欢你，请你认真考虑一下。
你笑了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经常在这儿录音，正好在附近。你怎么来了？刚好路过。我觉得谈恋爱很麻烦，两个人在一起也不可能永远停留在最好的那一刻，总是会担心下一秒什么时候又不好了。我感觉已经没有心力去面对感情上的来来回回，又或者是全面失败了。如果心动不是错觉，我真的能回应好你的感情吗？